错。所以咱伫咱的教会中，咱算第一要紧。今日讲到咱的教会，讲到咱的教育，讲到牧师，讲到咱的执事，讲到咱的朋友，讲到咱整个的教会，是要形容阮教会医生偌济无？还是阮教导人偌济？什么人嘛伫阮教会做来？什么人伫阮教会做来？今日若要互咱讲到我，讲到你的时阵，讲什么？他多么在乎跟神的关系，这才是重点。今日做牧师也好，做中职也好，做堂干也好，真好一个人，神所看重是说，你在乎我跟你的关系胜过一切，他是一个虔诚。他没有形容哥尼流是哪个什么样的背景，但他真的诉说了虔诚的生命，并不是一天两天造成的，而是他一直遵循的以什么为重要。所以为什么耶稣在讲福分的时候，他把这样的心灵上的追求列成第一路线？所以他说什么？虚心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必得报主。用这样来形容，所以他是一个虔诚的人。今天我们带青少年去夏令营，今天我们办儿童夏令营，今天我们每个礼拜都有聚会，我们形成这样的教会。礼拜活动，今天礼拜办父亲节，也许我们想说，那整个重点在哪里？整个的重点就在是我们渴慕心灵上的成长，跟神的关系胜过一切。所以耶稣才说，烦恼苦担重担可以到我这里来，我是你们的安息。以赛亚也这样见证，得救在乎归回安息吧。我们回到安息的里面，他形容哥尼流不仅仅是他是一个虔诚的人，而且他用一个很特殊的方法，继续形容他全家都敬畏神，他影响他整个家庭，他影响他整个家庭，而这样影响整个家庭，一定是长时间的，一定是全面的。而这样的全面的、长时间的，也因此塑造了整个家庭都敬畏上帝。我想这是很宝贵的。这个礼拜牧师要讲到，我们提到父亲节，我想这一点也是很重要。我们常常也许会在某一件特殊的事件上来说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可是事实上是这样子，当你把这个家庭处理到一个方向、一个状况里面的时候，你在任何一个方向一定会发生在这个方向的问题，你在这样的状况一定会发生在这个状况的问题。当你走到一个不是正确的方向，不是最好的状况里面，你再来问说：“上帝啊，阮到底发生这样的代志？”有听上帝嘛，感觉讲我的爱不会离开你，可是你把它弄到这个状况，你再一直问他。比如讲，我们把时间日夜颠倒，啊，唔好食，唔好困，啊，唔甲讲规个家庭啊，唔好啊处理，啊，刚刚不乱吵吵的时候，你去问一项，你问一个问题，有时候答案是没有的。可是我发现说，哥尼流，我们预备这样的事情，上帝预备了一个全家都敬畏神，而且你想想看，一个当家长的、当父亲的，会影响整个家庭，我们就可以明白，真的是很用心。我请我们把今天的经文比较多的焦点，就放在哥尼流身上来看这个。你记得吗？他后来找3个人，2个仆人，还有一个什么？常常在他旁边侍卫的，他怎么写？虔诚兵，连兵都影响，连平安的应用。最近我收到一本书，是一本见证集，一个人陈定川，陈定川你们听过？台湾最大的染料公司一个集团的董事长。荣誉董事长，他已经准备半退休了，所以我们叫他养起来。他是一个虔诚的基督徒，也影响了他的儿子，影响整个公司。我伫去年的春节的时候，当1月时，旧年1月，2010年1月，我互伊邀请去公司主持公司的咱讲尾牙。伊是感恩礼拜，规间公司的人做一做会，请牧师去遐担当。伊逐年拢安尼做，毋是
人拢安尼做，以后我感受一下，感受一下的，因应用坚固的东西，应用坚固的大众，他是一个全家都敬畏神，而且他不只是敬畏，他用一个方法来形容别人的关系是什么？他常常帮助一定好，一点的帮助犹太人，铁骑踹倒战，将他所拥有的跟别人分享。白无常不是富有的人，可他常常也帮助他周遭可以遇到。记得他是一个统治者、占领军的军官，可他并没有跟别人就隔开来，他反而深入了别人。有时候你真的如果没有关心的，你还问一句话呢？我是要关心啥啦？我是要关心啥啦？但是一个有爱的人，随时都可以看到他可以关心的是谁。所以圣经说，他常常在筹集酒的中，而且他也形容是他常常祷告。祷告不是算次数，而是创制他在神的面前倾心吐意。各位，咱每礼拜来伫遮，我也较期待讲来，咱有讲较侪时间，互咱有一个机会安静。特别拜托咱遮的祷告，所有的聚会。主是礼拜后其他的聚会，我们大家一定要注意一项事，咱不是一个工作者，咱是一个性命追求者，服侍上帝啦。所以我定在注意讲，咱大家千万注意着讲，伫咱所有的聚会，包括主日礼拜，特别是主日礼拜，咱尽量嘛，互家己咱心肝安静。避免叫我讲魔鬼敢若好使呢，伊会互你安尼目睭看，十车事足多，啊，敢若你吼。所以我定发现讲大家教拢共款，足多同工上要紧的同工，操做礼拜，顶到心肝放落来，拢静落来。所以咱现在安排讲接待人，一礼拜一个就好，还是讲2个就好，咱教较大间可能较济人，较侪人。咱一个就其他人要创啥？咱静来好好做礼拜，这才是咱的上帝爱咱出去做。常常祈祷，用祈祷的心，这是一种行动就是我较无来到主的面前，谦卑落来到的。所以我是觉得哥尼流是一个外邦人，就结果伊伫使徒行传。是人类史还是讲教会史中间，他既然跑到一个枢纽的位置来，他的枢纽位置从哪里来的？那就是他对心灵的世界、对上帝、对人有信、有望、有敬虔，所以上帝用他。上帝把哥尼流放在那里，所以哥尼流是谁？那就是你嘛，就是你嘛，就是我们嘛。我们不是什么大人物，可是我既然你很难去想象，今日哪张哥尼流要做一样代志哦，哇！伊感觉我兄弟，我哪会堪的？哥尼流不知道他在做什么，他只是在生活，过一个虔诚的生活，而且他的工作并没有影响他。所以真侪人讲我事业的关系啦，等我后摆啦，放较一过到我度，上帝没有跟我们讲说，你因为你的工作的关系。我真感谢我老爸，伊古早甲讲一句话讲，阮老爸讲，骗人咱毋捌考试，你知意思哦？骗人咱毋捌考试，骗人咱咧带不册。我爸爸本身也受过高等教育的，去做礼拜，所以阮囝自细汉到即马，毋捌礼拜再去做无必去做礼拜以外的代志。除非是无法度，绝对必要，你无法度避免，你才有想法。而且我很感谢上帝，我除了当兵的时候礼拜天要值班以外，我没有停止过一次没有去聚会。你说这有什么？不是要让逼嘴巴，而是形成一种对生命的在意。哥尼流不是什么大人物。可是你以后才知道说，哥尼流成为大人物，而这个大不是他很伟大，而是在那个时候他被上帝用，上帝用的人，用了什么样的人？
用了一个虔诚追求属灵生命的人，用了一个他真的用他表里合一，带领全家都能够敬畏神，用的是他把自己所有东西也跟别人来分享，也常常祷告。记得所以上帝书架出现的时候讲什么？上帝看到了，上帝听到了。咱常讲祈祷是什么？祈祷是讲我向上帝讲我要第三，还是讲咱欠啥，咱代祷啊欠啥？没有，祈祷就是表示我用时间用精神，我甲上帝讲话啊。所以免问我要祈祷什么。我有跟小琪讲话，要不要先打草稿？我今天早上跟小琪讲什么？我今天小琪他讲完了，我要跟他讲，没有，不需要打草稿。讲话，明天是情人节，对不对？哪一个情人见面还要打草稿的？而且呢，好渴慕见面，好渴慕讲话，没有通个电话，没有讲的话多难过啊！我知道牧师娘最近的难题在哪里？他现在的难题是因为牧者选择说，他要过一个独立的生活，他一直很想知道牧者的消息，可是牧者的选择说，我就是很久才跟你们讲一次话，所以他妈妈就觉得憋在心里很难受。真正我们上那个开始 Skype 讲话的时候，反而不知道该讲什么。不过我们彼此都知道生命中的华丽，所以各位亲爱的弟兄姊妹，让我们再回归到这一点。我没有办法，我不敢想象说，所有今天的做礼拜的信徒都有这样的同样的层次的心境。可是真的，我希望说，我们的长子跟同工们，我们一起来寻求一个在属灵上的追求，一个共同的默契，那就是我们是一个渴慕者，是一个渴慕者。而我们预备好了，时间到了，上帝会跟你讲，我听到了你的祷告，不是你祷告什么，我知道你在乎我，我今天要用你。而且基督徒从来不是用嘴巴来见证，而是用整个生命。我也看到你心中那份对别人的善良，所以有大家真侪真敬虔的基督徒，足歹圣地，敢有足歹道德的，迄上帝同你讲难治苦了，对别人拢无在意，你教有足热心，转来厝诶歹大歹小，就可能基督徒嘛介济呢，不过上帝爱什么？我们对别人的生命也有这样的兴趣，帮助着别人。我再讲一遍，百夫长觉都良，长期派驻到外面，非常的艰苦，等他把他所有拿出来跟别人分享。好，这是百夫长。然后就看到说彼得，上帝预备好彼得，为什么彼得在前一阵子，他既然离开了耶路撒冷，圣经描述说彼得周流四方，我觉得很好玩哦。我们常常讲耶稣周流四方，可是今天是圣经讲说连彼得都周流四方。他离开了耶路撒冷，一直往海边来，这是该撒利亚，这是约帕。他从耶路撒冷到该撒利亚，他从耶路撒冷来到这个地方吕大，到了吕大，对不对？在这个所在，好，彼得周流四方。神的仆人只要周流的地方，我跟你讲，我们的生命在哪里？我们生命就是你到了哪里，就把基督耶稣的能力跟爱带到哪里去。这3天我们就出去嘛，我们到高雄去，到台南去。我觉得这个也很好。